我经常在赞美本省同胞的淳朴勤劳，以及他们所具有的种种美德。这种赞扬是很自然的流露，因为本省同胞多半是从福建漳州、泉州一带迁来台湾的，他们性格上的特点，我自己是漳州人，当然很了解。我是漳州府平和县的人，是一个十足的乡下人。我的家是在崇山峻岭之中，四周都是高山。家乡的景色是我在纽约的生活时所梦寐不忘的。生活在纽约的高楼大厦之间，听着车马喧嚣，恍然若有所失。我经常思念起自己儿时常去的河边，听河水流淌的声音，仰望高山，看山顶云彩的变幻。可能是老年人思想较近乎自然，而儿时家中自然的环境也使我喜欢老年人。我觉得人是最难对付的，大家闹，大家气，争权夺利，难免要得精神衰弱病。儿时我常在高山上俯瞰山下的村庄，见人们像是蚂蚁一般的小，在山脚下那个方寸之地上移动着。后来我每当看见人们奔忙争夺时，我就觉得自己是在高山上看蚂蚁一样。林语堂在文章中表述道，如果我会爱真爱美，那就是因为我爱那些青山的缘故了。如果我能够向着社会上一般士绅阶级之孤立无助、依赖诚信和不诚不实而微笑，也是因为那些青山。如果我能够窃笑居居高位之愚妄和学院讨论之笨拙，都是因为那些青山。如果我自觉自己能与我的祖先同信农村生活之美满和简朴，又如果我读中国诗歌而得有本能的感应，又如果我憎恶各种形式的骗子而相信简朴的生活与高尚的思想，总是因为那些青山的缘故。可以说板仔的山给他极为深刻的印象。一个人在儿童时代的环境和思想和他的一生有很大关系。我对于家乡的环境所赋予我的一切，我都感到很满意。我心中的家乡也有它严肃保守的一面。我年小的时候，妇女们都缠足，限制了妇女们的活动范围，使她们足不出户。在镇上，每户人家的门口都挂着一面竹帘子，妇女们只能躲在屋子里，隔着竹帘往外看，
而在外面街上的人却无法看到里面的情形。这些重要的限制，据说是朱熹老夫子所赋予吴襄的，当然这只是没有考证的传说。我的家乡充满了自然美，像院子里种着龙眼树、荔枝树、柿子树，引得我们做小孩子的经常用目光在树梢上摸索。家乡的兰花，尤其是剑兰，是非常著名的，其他好像是夜百合、含笑、银角等等的，在别的地方很难一见。家乡的出产好像是白土粉，是妇女们化妆的必需品。家乡的朱砂印泥，民国初年卖到7块大头一两。家乡出产的金箔，都是用真金捶打制成，比纸张还薄。另外，像剪绒者花，也是以精致闻名。留给我印象最深的是漳州的虎渡桥，青石砌成的大桥墩子上架着整块的3尺见方、2丈多长的大石梁，一根根并排，一组组衔接着，连接着几十丈宽的江岸。这么厚重的石头，当初是如何安放上桥墩去的，我至今仍然不解。